大家好，我是吴为。这个视频主要是根据我的经历来讲一下骑行环游中国最低需要花多少钱。我是19年7月份大学毕业，然后作为我的毕业旅行环游中国，从我大学所在的哈尔滨出发，然后把中国我想去了解的地方走了这么一圈，最后是回到了我的家乡新疆乌鲁木齐。然后历时1年半的时间圆满结束，从结束到现在也有半年时间了。至于为什么现在才做这个视频，主要是结束之后开始找工作之类乱七八糟的，最近才闲下来，好把环游中国的经历好好的整理整理，完成分享给大家。而且这次旅行的所有的经费都是我大学期间打工实习攒的钱，加上毕业前把旅行中暂时1-2年玩不了的 Switch， 还有游戏卡带都给在某黄色软件上卖掉了。这个过程中没有问父母要过1分钱，所以说也别说自己没有钱没法去环游中国之类的话。穷有穷的游法，富有富的游法。我在还没有进社会工作的反正大学的时候就能够攒够预算，所以说还是你想不想，到底有多想的问题。首先说这里的最低花费主要是指还是在满足正常生活基础吃食的范畴，不是那种起草流浪，也不是那种天天馒头咸菜方便面挂面的。所以说在我看来，你天天这方便面挂面反而是又贵又吃不饱。好了，废话不多说，直接上结论。从出发前，我一开始理论上计划是每天15到20块钱，每个月500块钱，总共16个月，总共8000块钱。然后算上应对其他的情况，我带了差不多1万多一点。实际上16个月下来，我的计划内开支是7685块1毛8，也就是吃饭这些的。计划外开支是8698块6毛8，后面我会仔细讲。总共16383块8毛6。首先来看理论上的，我这里做了一张表，看到这么一大堆不要慌，总结下来，在旅行方式上，自己做饭露营是最省钱的，其次是吃饭店露营，消费最高的当然就是吃饭店住旅馆。首先是自己做饭是真的很省钱，我来给你算一下你每天买上半斤猪肉，然后在我出发的时候买半斤猪肉只用6到7块钱，后来越走越涨价，走到了后面半斤要10几多块钱，到后面我就换鸡肉、鸭肉、鱼肉了，反正这个肉方面是不超过10块钱，最后再买上3-4块钱的蔬菜，到菜市场想看到啥想买啥就想吃啥买啥，一天3顿下来还有结余，反正米面油均摊一下，剩下的钱还能买点就当地那种节令的便宜水果，一天花不到20，而且有肉有菜有水果。反正自己做菜，反正10几天也都吃不重样的，比我在大学的时候食堂伙食吃的都好。出来走一圈的时候，比原来宅在房子里的时候还胖了。然后就是交通工作的选择上，交通工具的选择上，不算前期投入，就是买交通工具的装备的钱。其实摩托车是最省钱的，其次是自行车骑行。你问，徒步难道不应该是最省钱的吗？其实你要折算一下100公里消费，就是你平均每走100公里需要花多少钱。徒步100公里要走3天，也就是说你要花3天的饭钱，而自行车只需要1到2天，也就算1到2天的饭钱。至于摩托车日常骑游，你一天就悠闲骑也有300-400公里，100公里只用算0.3天的饭钱，加上油钱，这里折合一下，大概大家也都明白了。注意，这里是不算前期收入，不算前期投入，不算买车的钱的算法。如果算上前期投入，就是自行车最省钱。一辆自行车低至几百，好一点的钢架旅行车也就3-4千。毕竟最低买个150排量的卡奇，或者买个好点的125踏板，也要至少要1万块钱了。即使是最便宜的那种125农用车，也要5-6千块钱。还要算好什么，还有考驾照，还有费用，还有后期维护，肯定都是更贵的。当然，如果你要自驾买汽车，那个过路费、车费，更多的那就更多了。
好了，最后总结下来，我7600多的计划内开支，食住行，住帐篷不用花钱，行自行车是我大二的时候为了改变20多年的死宅形象，锻炼身体买的，算是以前家里人的赞助。啊，我其实是个老二次元了，你看我的，还有我的头像。啊，我学生时代是暑假在房子里2个月都不出房门的那种。还有就是我吃饭之类的开支是完全符合理论计划的。计划外的开支我也没想到，算下来有这么多。啊，我是几乎把旅行中能踩的所有的坑都踩过了。首先是车子，在河南的时候我出了车祸，车架整个撞断了，完了换了新的车架。在福建的时候，我的轮圈炸圈了，炸成椭圆形了，完了换了新的轮组。在广州疫情的时候，我还又付钱改装了车子，完了在甘肃的时候，我还曾在只有老虎钳的情况下，肉眼校准人肉调圈边圈，也就是这个车子除了变速套件、刹车坐垫全换了一通，真正的特修斯之船。那么问题来了，我这些车子还是我之前的车子吗？啊，然后就是手机，我在东莞丢过一次手机，在云南摔碎过一次手机，就是整个屏摔成了黑白条纹，完全看不清。在四川摔碎过一次手机，在深圳丢过一包东西。之后还有我因为经验不足踩的坑，太阳能板踩坑换了2次，完就自制移动电源踩坑，完之后换自行车外胎踩坑，完还有各种零件，还有雨具、雨衣踩坑，完正现在回想起来，哎呀，真是个踩坑小达人。我竟然踩了一路的坑，都顺利的结束，完之后完成了。这些经历和总结出来的经验，后面也会总结出来分享给大家。这里还是要感谢所有帮助过我的路人，帮助过我的亲戚。路人有太多了。真的，中国的人民群众，热心人、乐于助人的人太多了。之前听说的什么地域其实是什么地方的人热情，什么地方的人小气冷漠，都是扯淡。实际上根本不是那样子的。从我出生，还有那些从我出生时候就在外地的亲戚，20多年没给我压岁钱，就没见过面，没见过几面，今年忽然就给了。还有我路过顺道去看看的时候，反正有各种名义，反正给我钱，给我各种隐形的帮助。其实想想都是怕我不好意思要钱，用另外一种方式默默的帮助我、支持我。因为我实际只带了1万多出头的预算，没想到会踩那么多坑，花了那么多冤枉钱，实际上花了有1万6，不然我可能真的要半道去打工，或者再缩短行程了。空说无凭，我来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次环游中国期间具体的账单。这是微信的账单啊。基本上计划内的开支，也就是买菜什么的，都是用微信去付的。我先简单说一下。像这种6块钱的，就是买菜的，什么熟食、超市。这些名字的，一看就是可能就是那些商贩的名字，是什么菜店，有些是起菜店，有些就直接是他们的名字。像这什么新鲜肉店的，完之后11块钱，完之后11块钱就这肉店就是买肉的钱。后面这些我都不赘述了。再看8月份，这是山西永辉超市，可以看到三娃猪肉，北京。这些是应该大一点的，他们有专门的能看到的，剩下都是2维码支付买。当时你看8块钱能买半斤猪肉，看肉店，生熟肉9块钱，生猪肉6块钱。这来源在山西的时候，来源你看在山西的时候我还能7块钱，我还10块钱，我还半斤肉，我就需要花差不多6、7块钱就能买上半斤肉。就是我跟他说我要半斤肉，就看他给我一刀子下去能不能割准，割多少。那个时候还吃得起猪肉。新绛县，看这加油站是我加汽油，我汽油炉做饭用的。
20块钱汽油，平遥县。猪肉8块钱。菜单买菜单。10月份，河南在河南的时候，安徽怀商怀远。菜店，这个时候应该就买不起猪肉了。这10月份，这个杭州公安局你不要想多了，是我在杭州的时候丢了身份证，在那里补办身份证，就这个他的补办的工本费加快递费，总共40块钱。当时是寄到我大学舍友那个地方去，让他再帮我寄过来。他当时跟我说可能要2-3个月，异地补身份证要2-3个月，实际上只花了20天，还是挺有效率的。按照实话就去买汽油的，钱好就菜店。12月份怎么花这么多？对，就这个酒店为什么花了900块钱呢？声音都在颤抖。当时是在厦门的时候，我的一个大学自行车团的社长大学同学在那边就接待我，完了给我订了2天的酒店，就他到那订了2天酒店，反正我就住进去了。结果在出来的时候，我的车是推进去嘛，我要把车子推出来。出来之后，我车没扶稳就倒了。对，我那车有80公斤，然后他那个门又是个玻璃门，啪一下就把那个门倒下去，就直接碎掉了。就当时就赔了900块钱心当时都在滴血啊！我2个月预算没了，真的。那天在厦门玩的时候心情都不好了，真的心在滴血。还有这个下张轮渡，大家应该都知道，在厦门同学应该很清楚，就是你厦门如果骑自行车的话，你只有一条道能出那个岛，出那个从集美的地方绕过去，否则其他地方出岛的隧道那些只让汽车走。对，所以说我只能坐轮渡，完就从厦门直接一个轮渡过去，坐到漳州，收款，这还花了100块钱。对，这个就是我不是前面说过了吗？我在福建的时候，我的车圈炸到了，就辐条断了好多根，整个车全炸成椭圆形了，就骑的时候一跳一跳的。那个时候我就说我要换车圈嘛，换车圈，我在网上买了车圈还有辐条，就寄到这个地方，这100块钱是边圈的费用。海滩单车，在知道这个本地的车店，应该是挺大的一个车店了。南平美利达。就我在南平的时候车圈炸掉了，当时为了应急，就我只能推的车推到这个店里之后，他给我抢救了一下，就是使劲把我那个圈给把椭圆圈掰回来，用辐条拉回来，但那还断了几根辐条，才给我那个拉回勉强够用，让我能够骑到福州。1月份。1月份油站深圳交警，真的我是没有想到，我人生中的第一张罚单交给了深圳交警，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张罚单。我没想到是因为骑自行车在深圳骑自行车交了罚单。那我也不是什么地域黑，也不是怎么着，真的深圳是不太适合骑自行车的。对，就是北上广深一些1线城市还有各种省会那些大城市我都去过。对，真的深圳的基础设施，连个自行车道都没有。自行车道就是在人行道上给你画了一条，就你必须走人行道。对，你不走这个人行道，他就罚款，他就给你开罚单。然后这个人行道嘛，有那么2道杆子还竖在那个地方，每个人行道入口都有2根杆子竖在那个地方，就2根杆子可能也就1米不到的距离。对，正常可能自行车走、电瓶车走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后面有包我后面带了行李就是我去的时候都要推车，把它硬是挤过去蹭过去，不然就是每回走那个路口就要蹭车。哇，真的就是因为这样每走一次蹭一下，每回走一次蹭一下，
就我前面不是说过我在深圳丢过东西嘛，就是他把我后面那个绑绳给挂开了，之后我后面绑了一个包，包里面放了一些手套、雨衣，还有一些帽子，完之后还有之类的那些也常用的物品，结果他就给弄丢了。唉，之后2月份我是因为应该2022月份是因为疫情嘛，疫情就是我在广州待了差不多将近2个月的时间，又没有话费。然后这是富川这边是应该是在广西的解放堰，应该是在桂林。还有这个大森林应该是两广同学应该比较熟悉，就广东广西同学，因为这好像据我观察应该是只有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药店连锁店。就当时是我的膝盖出了问题，我的膝盖当时应该是磨损了，就是弯都弯不了，就是无论是蹲下还是上个楼梯都特别疼。当时我就真的买了点药，完了买了点就是筋骨贴之类的，反正过2个星期是好了的。那2个星期半个月，我就每天忍着疼痛在骑车。虽说也不知道是筋骨贴贴好的，还是2个月之后自然好的。4月份沃尔玛，这是孟买，就这些菜店，贵州。对，这个沃尔玛就是，这个沃尔玛其实是买东西其实很划算的，就是它无论是在广东的那种发达的省份，还是在云南，还是在什么就川南什么大凉山里边，它的价钱都是一样的，就统一定价。你米就是2块多块钱一斤，它的那个鸡肉、鸭肉、鸡边腿、鸭边腿就是4、5块钱一斤，就很划算。所以我其实到大城市，我其实是喜欢到沃尔玛去做后记的。对，沃尔玛、格力瓶、米易，这应该是在川南云县，这应该是在云南，好像应该是在那边的时候。6月电信合作社是什么？应该是在甘南。五款菜店。7月份乌兰在青海，这甘肃你看中石化青海公司是买的汽油，这都是在青海的时候。这应该都在青海的时候插卡。就8月份是因为当时就是新疆疫情复发，就整个新疆分掉了，就反正我进不去新疆，我就被迫在敦煌待了有1个月的时间。1个月时间，你看都在这买的菜。就9月份。敦煌，高长期，这吐鲁番的时候，我有一次在吐鲁番，我露营的地方旁边就是一家米粉店，把我馋的呀！我那个2年的时候没有吃新疆炒米粉了，在那吃了2次炒米粉。这个就乌鲁木齐，沙依巴克区，这个就是到家了。